焦点财经的朋友，大家好，我是陈少豪，豪而倩，好有钱，欢迎你收看节目。快 4th of July 了，每逢佳节国庆就倍思亲，愿意在你这个长周末的时候能够思想到上帝祝福你跟我，所以我们利用这几张 slide 来看看到了暑假的时候，这市场在第三季的第一周会有什么布局呢？你在第三季如何投资呢？我们看第一张图，这是过去在六年当中 S&P 500的一个运动图。你可以看到股票的运动图过去六年几乎没有一年是例外的，到了暑假的时候每一年股票就往下调整两个月到三个月，10、11、12、13、14，几乎没有一年能够例外。为什么呢？这是一种饥饿型的经济，需要灌注现金到整个市场去，因而进一步整个金融市场才会活络起来。但是今年没有现金可以灌下去，起码我们美国是如此，因为 QE 结束之后市场上的现金就没了，所以怎么办呢？我们看下一张图，全世界各个地方在暑假的时候就纷纷降息灌注现金。你看看看到上礼拜中国人民银行降息降准，希望能够挽救它的股票的市场，因而能够帮助活络整个中国的经济。 Make sense， 因为暑假到了，这是一个饥饿经济。我们看下一章，不仅中国如此，欧盟也是在暑假的时候希腊有危机，整个欧洲面临崩解的压力，也是缺了现金。不要忘记他在三月份的时候欧盟已经进一步第二次量化宽松，也就是降息了。那美国的下一步呢？我们看下一张图，我们美国也是影响我们在暑假的时候，我们继续的联储局考虑到九月份才开始有可能调高利息，甚至今年因着我们邻国欧盟中国跟日本经济尚未好的时候，也不一定会赶快调高利息。所以我们看最后一张图，当你 4th of July 你在你家后院烤肉的时候 barbecue， 你要感谢上帝你跟我都有工作。智慧人的话语就是那一国那一个家庭以上帝为他国家的为元首的那一个国家是有福气的，愿意上帝祝福美国，也愿意上帝祝福美国的经济。豪而倩，豪有钱，我们下次见。